我是一名夜市承包商，因为夜市是比较传统的东西，现在时代不一样了嘛，该要创新。我是在夜市里面卖嘟嘟糕的。夜市真的，它让我的人生有转变，是让我养家糊口的一个好地方。我在巴沙马拉卖的就钞票，巴沙马拉是流动性的嘛，我们就好像游牧民族这样，那个草差不多要完了，我们又换去另外一个地方。我跑巴沙马拉马是50年了，帮助这些老人家，我自己也是没有离开巴沙马拉。三巴旺地铁站旁的这片空地，平日里是一处寻常不过的邻里光景。但这天，他正酝酿着换上新装，准备和他一起开启一个故事。我叫林志祥，今年40岁，我是一名夜市承包商。10 unit, then 12 unit 啦 ，total 12 unit 啦。经营夜市17年以来，每一场夜市的搭棚工作，林志祥都会到场监督。今天我们是先来这边搭这个夜市的棚，然后今天主要是先上这些骨架，然后调整位置。This unit must very straight, then until end 嘛 ，must measure 哦，1 cm also cannot 啊。骨架搭建好后，盖上一片片帆布，耗时7天，夜市搭棚工作完成。随即展开的是现代夜市的门面设计，比较多一些休闲打卡的东西，就是这个樱花树，这个茅草屋的亭子，那种5颜6色的 colorful 的那些桌子，我们会摆设在这个地方。棚下的夜市档口也陆续组建，长达14天的筹备工作进入尾声，夜市摊贩们也摩拳擦掌，准备在隔天大展拳脚。入夜后，三巴旺地铁站旁光彩夺目，他以蓄势待发，准备重塑本地夜市风景线。因为夜市其实是比较传统的东西，该要创新。像现在这种网红打卡区比较新潮，然后可以吸引各种年龄层。现在我们做的这些灯光装饰，顾客进来的时候他们会哇，这个夜市怎么不一样啊？大概80-90%都会先拿起手机在那边拍照，我们就会感觉就很有满足感。户外吸引眼球的装饰布置只是邀请帖，棚下精心规划的各色摊位才是夜市的灵魂脉搏。因为现在的人都比较喜欢吃东西嘛，所以我们就把夜市大概80%都引进这些比较新潮、比较吸引年轻人的食物。我们就会保留一些比较传统的，大概在20%左右。像小型游乐场这些东西，我们还是有保留。凭着与时并进、兼容传统的理念，林志祥在经过近20载的打拼后，成为本地最大的夜市承包商之一。当年23岁的志祥是在因缘际会下投身夜市。其实我在还没有做夜市之前，我有做过2份工，一起做了室内设计，在飞机零件的工厂。然后我就觉得不是我的兴趣，就机缘巧合，就是有一个朋友，刚好他是在做一些关于夜市的东西，然后就经过他的介绍，然后就慢慢踏入了这个夜市。我对这个巴沙那边有特别的情感。从小嘛，我妈妈就会特别带我们去逛这夜市，然后就特别兴奋。好多人，好有那种感觉，很舒服，看到什么东西都感觉很想买，很想吃，很开心。我做了17年这个夜市，其实也遇到挺多的夜市的前辈。现场不错啦，人很多。他们的指点都，我觉得这些对我的帮助都很大。今年84岁的许亚坤，就是扶持志祥的本地夜市元老，曾在夜市打滚半世纪，
如今已退休的前夜市承包商许亚坤，目睹了本地夜市的前世今生。新加坡差不多1962年起啊，就有那个第一代的巴沙马兰了。只是在路旁边啊，摆档啊，什么都卖。你要买什么衣服啊，什么都有。当年常年摆摊的夜市，一度只有逢年过节才举办。那个顾客，哇，才2天而已啊，我们就好像都没有空来走嘞，啊，多做几天不是好。许亚坤也说，早期的夜市是露天的，是受马来婚礼的棚盖启发，后来的夜市才搭起了棚。哇，那我们用帆布来做，哇，这再就不了了，人山人海呀、哇，后来就每一个人就看我们做得好，哇，很多人就搭帆布了。前辈的关照，让林自祥心怀感激。因为他会来介绍我一些他以前认识的一些摊贩，或者商会的主席。他的年龄这么大了，只要我需要他帮忙，他都可以直接搭巴士在那边等我，我就一直收在心里，就很感动，就是这样。新一代的那个承包商，我希望他们可以继续做下去，啊，巴沙马兰就永远有存在在新加坡。承载着传承期望，林自祥更有干劲，不断突破，立志开创夜市另一片天。OK， 我们的这个煮水烧马期 ，everybody。一个临时搭起来的棚，蕴含了理想和热忱。17年前，林自祥创业经营起夜市，他的弟弟妹妹先后加入。自祥的2名妹妹打理行政工作，而自祥的弟弟则负责市场营销。从小到大，我们都一直在一起，我们的感情都特别比较好。我如果有能力，我当然希望他们不用出去外面做工，可能被欺负被什么，我就不希望有这种东西发生。就是你会让人家停留下来一直。自祥的弟弟林自新在2018年辞去工程师工作，和哥哥一起闯荡夜市。其实是给自己定了一个目标，我30岁我要出来自己创业。当时候就是我哥哥有跟我分享夜市面对一些挑战啊，我就决定说，与其我自己去做一个新的事业，倒不如我跟我哥哥一起，我负责我擅长的地方。我现在要带你们进去我们的巴沙马兰里面。口才了得的自新在夜市开启直播，我们一样有这个 signature 的炸鸡扒。棚下的传统夜市经营，在新时代也得与时并进。看到没有？去到夜市做直播的话，其实蛮特别的，有人看围观，其实反而我们的气氛会更加的好。You don't buy anything, never mind, but you must buy this one. 现在这个时代比较流行的是这些直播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巴沙马兰 signature。我们也特地成立了一个直播团队，我带你们去看我们的，专门去采访夜市，帮我们的所有的摊贩一个一个介绍。我这次来了2次，给你看到2次。然后我们就会 boss 去我们的那些媒体，帮他们打广告。我跟你们讲，这个你们一定要吃。除了做直播，自新也负责研发新食谱，在自家夜市档口售卖。像我跟我哥哥，我们就会很喜欢到处去各国不同的夜市参考。虽然是叫传统夜市，不过也不能缺少了那些新潮的食物。当我觉得我们的摊贩缺少了一些可能某些比较特别的食物，我们就会特地去研究这些东西来添加在我们的夜市里面。家人同心，打下夜市江山。如今公司拥有独立办公室，甚至拓展新生意，做起直播带货。这是我们公司的直播间，在我直播的正前方就是我们的一个投屏，我们就会看到很多顾客的留言。当然，我们有自己在我们自己的
公司里面的直播间做我们自己的一些产品售卖，然后我们会去到商家的公司那里介绍产品，我会去到外国到处去做直播，因为我们受商家的邀请嘛。从经营夜市发展到直播带货，其实是因为疫情。在疫情的时候，夜市嘛，完全就是停止，我们的亏损是非常的巨大。我们没有东西做，我们的摊贩也跟着没有东西做，然后我们就想到一个办法。那时候在巴沙马拉的时候排队排很长啊。当时就是疫情嘛，夜市的商家是有很多的货，所以得囤在为好，所以那段期间其实他们也是很辛苦，所以那时候我们就是说抱着就是跟他们一起就合作，我们负责帮他们做直播售卖，然后他们就负责供我们那个货。慢慢越来越多这些商家来找我们，然后就一直坚持到现在，演变成是我们的支线生意。虽然直播生意让林自祥熬过疫情危机，但夜市生计被打击的苦，让他对夜市摊贩的经历感同身受。有一些摊贩，我们一起就在这个夜市一起拼搏啦，就很多年，这些摊贩都已经变成是我们的朋友，是我们的家人。有一些摊贩，他们就全职就是做夜市，不能停。所以我觉得，我有责任维护夜市。很忙啊。是很忙。今年44岁的王新义是林自祥在疫情缓解后复办夜市时所召集的摊贩之一。他在自强的夜市售卖传统小吃嘟嘟糕已经8年了。当时是我的经济情况是真的不是很好，所以才会说要去找临时工作打工，然后才做到夜市。跑夜市之前，我都是跑外面跑 sales 的，就是有卖过书啊，卖过化妆品。为了生计，新怡毅然独闯夜市，同时照顾2名年幼儿子。生活的不易，这名单亲妈妈有苦自知。开始在夜市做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很辛苦，我根本没日没夜这样都是迟归的，所以早上就是8点起来，有时候真的看不到我的孩子的，因为夜市可以让我看到钱，可以让我赚到钱，所以我就要坚持下去。我的最高纪录就是早上10点到晚上10点半，不用上厕所。我的小儿子还有我的大儿子，他们曾经有跟我讲说，钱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就是我们就不重要嘛，所以这个东西是很心酸，真的是讲现实没有办法，所以我跟他们讲，对，妈咪还是爱你们的。多年来靠夜市养家糊口，新怡在棚下感受到人情与关怀。因为看到我们生意不好，他就是有好的商量会减给我们啊。我从我出来闯巴沙马拉的时候就认识他了，到现在。嗨。Win 很跟得上潮流，就是我们一开场，他2天他就会请人家说来帮我们拍摄。嘟嘟贵有没有？有没有人喜欢他们家的？他会花这种钱，就是帮我，还有 advertise， 就是 Facebook 啦，打广告。夜市真的，它让我的人生有转变。我可以不用去想到说，我担心说我没有钱啊，我们省吃啦，省花。安迪他们11点多。我感觉我自己是比较重感情的，所以我就感觉这些东西是很需要先把这些摊贩先照顾好。1盒椰子1盒椰糖啊。只要他们好，我也会很好。我很希望讲说这个夜市，在我们大家一起合力之下，能一直延续下去。现在我要给你们看我们有什么东西来。热闹新颖的现代夜市令人着迷，但老一辈夜市承包商许亚坤的脚步始终最想走向一个角落。在夜市里摆摊售卖旧货的摊贩，是许亚坤在结双桥旧货市场认识的老朋友。OK， 拜拜。跑了大半辈子夜市的许亚坤，其实曾在结双桥卖过旧货。我的朋友是做装修啦，
很多东西，他在叫我们跟他丢掉，我们说哇，这个东西好好丢掉，不是很浪费？我就拿那些东西跑去那个接栓桥，我去那边卖。我们隔壁很多人抢位，我就做给博，市场就跟人家解决问题咯。2017年，结霜桥旧货市场走入历史。当时被选为结霜桥摊贩代表的许亚坤，为摊贩的未来四处张罗。在许亚坤的牵线下，夜市承包商林自祥7年前开始让结霜桥旧货摊贩在夜市摆摊。因为我去过这个结霜桥这个地方啊，他们的摊贩几乎都是那些比较年长的，不懂要去哪里找工，应该要做什么。所以我就觉得在我的能力范围以内，我就给他们在我们夜市联系他们的生意，赚一点钱，有了过生活这样子的东西。几乎我们都不收租金。在结霜桥摆摊卖旧钞近20年，今年72岁的洪鼎和，自结霜桥结业后，就一直跟随许亚坤到林自祥的地盘跑夜市。结霜桥没有了，那么我不懂我自己要做什么东西了，我真的很彷徨了，没有工作，没有什么，我觉得我就好像一个废人这样。后来我们的会长说：“不如我们去巴沙马拉嘛。”我又燃起了希望嘛。我觉得巴沙马拉不错嘛，它是流动性的嘛，我们就好像游牧民族这样到处去。好啊，那么那个草差不多要完了，我们又换去另外一个地方。在夜市摆摊一转眼已经7年，在棚下的日子，洪鼎和乐得寻找人生新意义。我孩子也大了，有孙了，这个是我的娱乐，我的消遣嘛，我当做这样一个兴趣嘛，而且讲的伟大一点，就是说传承下去。现在很多小孩子以后用贝呐，用什么这些钞票很多人都不懂了。那么我有摆出来给人家看，那么你不懂，我可以解释给你听。这个是新加坡建国第1代的钞票，胡姬花。夜市是我可以好像是补药一样的，要是我在家里面无所事事吃饭、看电视、睡觉，而没有交朋友，而没有和别人交流，我迟早也是老人痴呆症的。这个钞票是非洲津巴布韦的钞票。我来这边，我和朋友和我的顾客很多东西我们可以交流，这样我的日子很容易过了。我觉得很开心。你看我今年72岁了，头发还有给冇做冇做啦。还是看到这些老人家有为卖东西，很开心，说哇我做得不错，找位给他们去卖，帮助这些老人家。我自己也是没有离开巴沙马拉。夜市不但容下老一辈地摊小贩，也让新一代怀揣梦想。今年31岁的姚俊言，2019年靠着一股冲劲儿到夜市创业。之前是在我爸爸公司里面做工，我爸是做建船的，帮忙他打理那些 project 这些咯。每天这样做工就拿一个工钱，就这样觉得没有意义。当时好像还年轻，就觉得好像出来这样夜市跑跑很好玩，这样一看外国嘛，好像很轻松这样。一腔热血闯荡夜市，俊言一开始却跌得头破血流。一开始做第1个月是完全亏给他了，亏钱就原来没有这样容易了。怎样好吗？但在自强的帮助下，俊言的夜市创业之路出现转机。这卖不错，这边登 win 第2场，然后他就走过来我店，跟我讲你的东西乱摆，人家走过都不像一个店这样子。他就借我他的灯这些铁架这些 banner 这些他也介绍人叫我去 print 出来比较好看。这2种哪一种比较多？全部都好卖那边这样，都有人买了对。
前几个月 Win 就每次过来我档口，就因为我生意好嘛，我就没有很好了，他就 OK 啦，这次的租金我会 support 你啦。如果 Win 没有这样鼓励我，可能会多1个月，可能就回去打工了啦。然后这些灯光这些 OK 吗？全部？我想要让他们知道，其实在夜市也是可以成功的。当然希望夜市也可以越来越年轻化，这样子我们夜市才可以一直延续下去嘛。夜市文化，人间烟火，在时代洪流下，它仍旧是心里一抹独特情怀。夜市如果在新加坡的话，我感觉它应该是变成一个文化特色。我很希望这个夜市能一直延续下去。我的年纪这样大了，我看巴沙马兰存在，可能我不在。希望下一代啊会比我好，再做巴沙马兰下去的。14天过去，曲终人散。随着白棚的拆卸，一个夜市的故事也暂时落幕。直到它再次搭起，展开下个棚下的精彩。